德充福。庄子。鲁有物者，王台，从之有者，与仲尼相若。常记问于仲尼曰：王台，物者也，从之有者，与夫子中分鲁，立不教，坐不义，虚而往，实而归，故有不言之教，无形而心诚者也。是何人也？仲尼曰：夫子圣人也，丘也之后而为王耳，丘将以为师，而况不若丘者乎？西甲鲁国，丘将引天下而与从之。常记曰：彼物者也，而忘先生，其与庸亦远矣。若然者，其用心也独若之何？仲尼曰：死生亦大矣，而不得与之辩，虽天地覆坠，亦将不与之疑。神乎无假，而不与物谦，命物之化而守其宗也。常记曰：何谓也？仲尼曰：自其义者视之，肝胆楚越也；自其同者视之，万物皆一也。夫若然者，且不知耳目之所宜，而由心乎得之何？物视其所依，而不见其所丧，视丧其足，犹宜图也。常记曰：彼为己，以其智得其心，以其心得其常心，吾何为惧之哉？仲尼曰：人莫见于流水，而见于止水。为止能止众止，受命于地，为松柏独也正，在冬夏青青；受命于天，为尧舜独也正，在万物之首。性能正性，以正众生。夫饱食之争，不惧之食；勇士一人，雄入于九军。将求名而能自邀者，而犹若是，而况观天地，俯万物，直欲六海，向耳目，一知之所知，而心未尝死者乎？彼且择日而登峡，人则从事也；彼且何肯以物为事乎？申屠家物者也，而与郑子产同师于伯昏无人。子产谓申屠家曰：我先出则子止，子先出则我止。其明日又与何堂同席而坐，子产谓申屠家曰：我先出则子止，子先出则我止。今我将出，子可以止乎？其谓也。且子见执政而不为，子其执政乎？申屠家曰：先生之门，故有执政焉如此哉？子而越子之执政而后人者也。闻之曰：见明则臣垢不止，止则不明也。久与贤人处，则无过。今子之所取大者，先生也，而犹出言若是，不亦过乎？子产曰：子既若是矣，
有与尧争善，季子之德不足以自反也。申屠家曰：自壮其过以不当亡者众，不壮其过以不当存者寡，知不可奈何而安之若命，唯有德者能之，有与义之告终。中央者中地也，然而不重者命也。人以其全足效无不全足者众矣，我弗然而怒，而是先生之所，则废然而反。不知先生之喜我以善也，吾之自媚也。吾与夫子游19年，而未尝之无恶者也。今子与我游于形骸之内，而子所我于形骸之外，不亦过乎？子产猝然改容更貌曰：子无仍称。鲁有物者，书山无止。仲见仲尼，仲尼曰：子不谨。前既犯患若是矣，虽今来何及矣？吾止曰：吾为不知物而轻用吾身，吾是以亡足，今吾来也。犹有尊足者存，吾是以物全之也。夫天无不覆，地无不在，吾以夫子为天地，安知夫子之犹若是也？孔子曰：丘子陋矣，夫子胡不入乎？请讲以所闻。吾止出。孔子曰：弟子免之。夫吾止，恶者也，由恶学以复补前行之恶，而况全德之人乎？吾止欲老聃曰：孔丘之于智人，其谓也？彼何彬彬以学子为？彼且以其以触鬼幻怪之名闻，不知智人之以事为己智故也。老聃曰：胡不直使彼以死生为一条，以可不可为一贯者，解其智故，其可乎？吾止曰：天行之，安可解？鲁哀公问于仲尼曰：未有恶人焉，曰哀台他。丈夫与之处者，思而不能去也。妇人见之，请于父母曰：予为人妻，宁为夫子妾者十数而未止也。未尝有闻其唱者也，常贺人而已矣。吾君人之位以寄乎人之死，吾巨鹿以忘人之腹，又以恶害天下。贺而不唱，志不出乎四欲，且而雌雄合乎前，是必有益乎人者也。寡人召而观之，果以恶害天下，与寡人处，不至以悦恕，而寡人有益乎其为人也。不至乎积年，而寡人信之。国无载，寡人传国焉。闷然而后应，泛而若辞。寡人丑乎，足受之国。吾己何也，去寡人而行？寡人恤焉，若有亡也。若吾与乐是国也，是何人者也？仲尼曰：丘也常始于楚矣，
是见豚子食于其死母者，少焉顺弱，皆弃之而走，不见己焉耳，不得其类焉耳。所爱其母者，非爱其行也，爱使其行者也。战而死者，其人之葬也不以煞资，乐者之旅，无为爱之，皆无其本矣。为天子之珠玉，不着简，不穿耳，娶妻者止于外，不得复使，行权犹足以为耳，而况权德之人乎？今哀台他未言而信，无功而亲，使人受己国，唯恐其不受也，是必财权而德不行者也。哀公曰：何谓财权？仲尼曰：死生存亡，穷达贫富，贤与不孝，毁誉，饥渴寒暑，是世之变，命之行也。日夜相待乎前，而志不能窥乎其始者也，故不足以古河，不可入于灵府。使之何欲通而不失于月，使日夜无息而与物为春，是皆而生食于心者也，是之谓财权。何谓德不行？曰：贫者，水亭之盛也，其可以为法也，内保之而外不当也。德者，成何之修也？德不行者，物不能离也。哀公翌日以告民子曰：时也，吾以南面而君天下，执民之计而忧其死，吾自以为智通矣。今吾闻智人之言，恐吾无其实，轻用无身而亡无国，吾与孔丘非君臣也，德有而已矣。因其知离无纯，遂谓灵公。灵公悦之，而是全人，其斗兼兼。瓮盎大鹰，遂其桓公。桓公悦之，而是全人，其斗兼兼。故德有所长，而行有所忘。人不忘其所忘，而忘其所不忘，此谓成忘。故圣人有所由，而智为灭，约为骄，德为阶，功为商。圣人不谋，无用智；不琢，无用骄；无丧，无用德；不惑，无用商。四者，天欲也。天欲者，天赐也。既受食于天，又无用人。有人之行，无人之情；有人之行，故群于人；无人之情，故是非不得于身。渺乎小哉！所以属于人也。敖乎大哉！独成其天。惠子谓庄子曰：人故无情乎？庄子曰：然。惠子曰：人而无情，何以谓之人？庄子曰：道与之貌，天与之行，吾德不谓之人。惠子曰：既谓之人，吾德无情。庄子曰：
是非无所谓情也。无所谓无情者，言人之不以好恶内伤其身，常因自然而不易生也。惠子曰，不易生，何以有其身？庄子曰，道与之貌，天与之行，无以好恶内伤其身。今子外乎子之神，劳乎子之精，以树而淫，具杲吾而鸣。天选子之行，子以兼白名。